今天上门洗一只光速变脸的邪恶银渐层。他什么名字啊？乖乖，碰一下吧。其实单看这个眼睛啊，这个还是比较纯的，看没有比较绿。乖乖。没有，他没有想打我，他想过来蹭，给我吓到了，我。感觉他好粘人啊，是吧？小时候我一把屎一把尿把它带大了，长大了给它搬了个家就疯了。他很乖啊，我感觉他这个尾巴都竖得老高了，感觉好粘人。你看，哎呦，没什么难度是吧？银渐层里边低分选手，你这个就2分，最多给2分啊。对，还是一样的，希不想截到我的图。哎呦，没挡住我是吧？他气了一点啊，上号了啊，邪恶欧的分儿。干嘛说我坏话？虽然他这么粘人，知道吧？但是银渐层不能不防啊！刚刚碰他2下子，给我抓了一下，能抱你吗？韩国都能抱的。滚！看来只能讨好一下了啊！你说可不可以就是不抱他，用这个东西勾引他？我操！勾引他到我这里去。你咋这么胆小？你别吓我啊！觉得会成功的扣1啊！乖乖，这里，乖乖。妈呀，完全塌了，还是硬的吧，还是来硬的吧。你干嘛？啊！走了！哦呦妈呀，这一下子激活了，出来单挑了！今天就是老公的银渐层啊，1 by 1。滚出去！再见了，兄弟！拜拜再见。要了。你最开始来的时候不是这样的，我脾气就这样。手套要动啊！千万不要低估这个银渐层的战斗力，好吧？好。不要了，好不好？不要了，没事啊，好不好？我认输了啊！英短这里边还有好多品种嘛，一个蓝猫，一个银渐层，好嗨啊！就是也不是说我非得整得他这样子，你如果说摸他其实还挺好的，看见没有？他其实还挺乖的。这种情况我们没办法了，只能先去给他洗。我们跑35公里还是要去给主人解决这个困难，其实他确实很难搞。来，把这个全带上好不好啊？好，很快。OK，没事。你这是猛兽啊！这是啊，哪是猫啊你啊？哇！他以前在家里是怎么洗的？毛洗啊，没洗过，洗过来了。我的崽那个洗啊，没洗人洗。这谁敢给他洗啊？你这个就2分，最多给2分。战斗吧！我一点力都没用啊！对，放松点啊！放松点，乖乖。哇！我以后再也不想接触银渐层这个品种了。我天哪！太敏感了，你太敏感了，真的啊！既然洗了就洗干净，好吧啊？我们在家里面洗这种猫，一定要把这个下巴抠紧，知道吧？谁在家里洗这种猫？洗完了啊！你走。他也不是很怕，天不怕地不怕，我的妈！Later， 进去 ，no， 进去好吧？滚！我怕的你。领了。哎，走到哪去了？在里面。你吃吗？行了，我们撤离现场吧，让他在这缓一下，